大家好，我是周豪蟹。房贷战甲这个系列主要是制作一系列的全新手向攻略影片，希望可以在这里解决新手或者甚至可能是老手也会遇到但实际显而易见的问题。我希望从教新手怎么认识这款游戏，怎么操作这款游戏，到最后怎么享受这款游戏。上一集我教了大家基本跑酷与键位，那相信大家已经在新区的各个角落里面跑来跑去了。那今天我们就来介绍一下 Warframe 的任务概念与资源好了。Warframe 的任务类型大家可以分成三种啦，一种叫基本任务，就是你在星区上面随便点一个点，点到一个某一个节点呢，进去做完任务跑出来，这个就叫做基本任务。还有一种叫做复合任务，通常是基本任务再加上某一些额外目标。那通常你会打这种任务都是因为那个额外目标而来的啦。最后一种叫做锐劫号任务，那这个应该比较复杂，所以我们这边就不会讲。不过在细讲任务之前，我们先介绍一下队伍。如果你在船舰上按 ESC 或是开启星图的时候，你的左上角会有一个头像，就例如说像我这边就是图698的符印旁边啦，会有一个小框框，这代表了你的队伍状态。那队伍状态就分成公开队伍、仅限好友、仅限邀请跟单人游戏。选择公开队伍时，你会遇到同样要打这张地图的玩家，俗称野团啦。那通常系统顺位为一的玩家呢，就是主机。因此，非主机玩家会有ping的问题。如果你觉得ping的问题过度严重，你可以在选项的游戏设定里面调整。如果你选择是仅限好友的话，则不会有野团的成员。那你可以邀请你的好友来玩，也可以让你的朋友来自行加入。那一样邀请的人是主机，受邀请的人是非主机。如果你今天邀请的成员不是你的好友的话，你也可以在游戏的上方输入他的 ID， 这样也是可以加入的。仅限邀请的话，就是只有主机邀请的人可以加入，即便是好友想中途插入也是会被挡住的。最后就是单人游戏，像我现在在拍影片呢，就会比较常使用单人游戏，那绝对不会有干扰，那至少队友的干扰是没有啦。那如果你是开单人游戏的话呢，你在任务内按下 ESC 是会暂暂停的，那这一点可以注意一下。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星图吧。你会在星图上看到各式各样不同的节点，那一个节点呢就代表一个关卡。当你把滑鼠移上去的时候呢，就会显示这个关卡的派系以及关卡类型。通常一个星球的同一类型的关卡就只会有一个，因此我们很常会用某某某星球的某某关卡来沟通，而不是真的讲那个节点的名称，除非就是太热门啦。对吧 ？KK， 那你应该可以看到星球的头尾有接合点，这些接合点就是通往其他星球的守门人。你必须完成接合点的指定目标，并杀死接合点里面的战甲魅影，才可以开启接合点前往下一个星球。对地图有初步认识之后，就可以来介绍任务了。最常见就是每一个星球几乎都会有的任务，就是歼灭、捕获、间谍、救人、移动防御、破坏、刺杀。歼灭顾名思义就是要去杀死很多人。这个任务呢，它会指定一个数量，你必须把这个数量的敌人都杀死才可以出来。捕获就是会有一个捕获目标，你要将它打倒，然后按 X 将它抓起来。那务必注意，如果你打倒捕获目标之后但太久没有抓起来的话，捕获目标会流血致死，那这个就算任务失败了。间谍就是你要去一个房间里面，然后把里面的资料偷出来。那一般来讲都会有 ABC 三点啦。那间谍其实每一个点呢都有特定的解法，那我还拍了一系列的影片来介绍怎么解间谍，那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资讯栏。移动防御就是你需要去拿一个数据块，然后插到电脑里面，并保护这个电脑不要被破坏。刺杀就是有一个 boss， 然后你要把它干掉，这应该简单易懂啦。那在星图上击杀大部分的 boss 都会掉落战甲的部件蓝图，那大部分的战甲部件都是头、系统、机体。那将三个部件都凑齐之后呢，可以再去商店用游戏币，也就是现金呢，购买总蓝图就可以制作整个战甲了。那另一种呢叫做基本无尽关卡，那这些关卡呢通常都是某一个目标，完成目标后通常会给一个奖励，那随着在关卡内的时间越长，敌人也会越来越强。那大家可以在关卡里面一直待着，直到你想出来，或是你打不动敌人，或是目标无法完成。那当然目标无法完成时，战利品会整个被收掉，所以自己衡量一下。这类型的关卡会有防御、生存、拦截，那当然还有一些比较特别的关卡，像是资源回收或中断这种，那就先不提。防御就是守一个目标，通常是一个冰柜啦。
那首五波呢，就会有奖励跟选择撤退。生存就是会有一个氧气表，随着时间减少，你可以杀死敌人拿到小氧气罐，或是直接开诺特斯送来的大氧气罐。那大氧气罐一次是加30的氧气，所以开之前可以先注意一下。生存关卡每5分钟会发放一次奖励，那如果你要撤离的话，就跟一般关卡一样，前往撤离点就可以了。拦截是有4个点，你必须控制这4个点直到解码完成。那要注意，如果你的解码速度比敌人还要慢的话，则会任务失败。那接下来我们就来讲复合关卡。那复合关卡呢，当然就是有结合一些杂七杂八的东西啦。首先是入侵关卡，在这个新区的派系间呢，会有入侵任务。那你通常可以选择一个派系来参与入侵，同时拿到该派系提供的奖品，但也会被另一个派系标记为追杀目标。这个我们之后会讲。那你要打3次入侵才算入侵任务完成，那要等入侵任务整个结束之后呢，才会拿到奖励。那入侵任务大部分是随机一个基本任务跳出来，也会随着时间改变。接下来就是集团任务了。如果你有加入某一个集团，并到一定的位阶上面，你就可以接集团任务。那一样是基本任务为基底，但是你会有两个集团特工跟在你身边。那同时呢，关卡内也可以找到集团的徽章，这算是重要的集团声望来源啊。所以破集团任务的时候，也别让我找一下徽章哦。再来就是虚空裂缝任务了，在进行任务前，你会跳出一个选择遗物的画面，那这个是用来关闭虚空裂缝用的。那同时，如果你成功关闭了虚空裂缝，你可以将这些个遗物打开，并拿到里面的随机物品。关闭虚空裂缝的方法就是杀死这些裂缝生成的敌人，还有被裂缝影响的敌人，并捡起他们掉落的反应物，要捡10个。完成后会有一个特殊的音效，那就在完成任务的时候呢，就会拿到奖励了。那如果你是跟别人一起开遗物的话，在结算的时候可以选择别人的遗物当做奖励，当然你也可以拿自己的啦。最后一个复合任务就是突击任务了。突击任务有3个，要依序破关。那突击任务要整个打完之后呢，才会拿到奖励。那突击不像其他的复合任务会有特殊机制，而是会有一些特殊的场地效果，那敌人也会比一般任务还要强。那最后再来介绍一个以上皆非的任务，就是系列任务。你可以在资料库的这边呢开启系列任务，那如果不能开启呢，则会显示这个系列任务的前置。 Warframe 的剧情主要是以系列任务来叙述的，那这个我们第一集就讲过了。讲完这些之后，我们来介绍一个比较特别的关卡，叫做平原。平原通常由两个节点组成，分别是一个 NPC 节点跟一个自由探索关卡。 NPC 节点就是会有一个地方的声望系统，那你可以在这边接任务啊、买东西啊、换声望之类的。自由探索地图就是可以去一个非常大的地图去探索，你可以随时进出这些关卡，那务必要从正门进正门出哦。如果你在关卡内直接离开的话，可是没有战利品可以拿的哦。这个我们会在下一集再详细介绍，这边就只做一个简单介绍而已。讲完以上任务之后，我们聊聊资源好了。 Warframe 的资源五花八门，但很多其实新手不知道资源要去哪里找。其实很简单啦，你可以开启星图，然后右下角切换成采集机，之后选择某一个星球，然后滑鼠移到图示上面，这时候就会显示采集机可以采集到的资源了。那也就是你可以收集掉了大部分的资源，那这些资源呢，都可以透过杀死敌人或者是开箱子来获得。那箱子呢，还有分一般的箱子跟特定资源的储藏箱。大家路过地图的时候呢，可以稍微观察一下。如果你在该星球的任务节点全部完成，你就可以派遣采集机去帮忙采集资源。那这个对新手来说算是蛮实用的，因为可以算是一种被动的资源收入吧。同时，采集机也可以搭配手机版的 Warframe 来做步数，那详细可以参阅附录，就是网络资源篇。那以上呢，就是关卡与资源的简单介绍了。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谢谢各位收看，我们下一集再会，拜拜。